迪士尼卡通经典全集第13集《森林王子》。在炎热多雨的丛林里，长满了高大的树木、花草，还有河流和沼泽。豹子、老虎、大象都住在丛林里，很少有人敢踏入丛林一步。但是在南美的丛林里，流传着一个故事。有一天，豹子贝西多在丛林里散步，突然听到哇哇哇的哭声。他往声音的方向走去，发现在一艘破船上有一个藤篮，篮里有一个婴儿正在哇哇大哭。贝西多不知道那是谁的孩子，但是他看破船快沉没了，婴儿在那里很危险，便把藤篮叼起来。贝西多想起野狼阿克拉的太太玲玲，刚生了2只小狼。他想，对玲玲来说，多一个孩子应该没什么差别，她可能愿意收养这个婴儿。于是，他把婴儿带到阿克拉所住的山洞。小狼从来没看过人，觉得很好奇，不停地在婴儿身上闻来闻去，问他是谁。奇怪的是，婴儿看到小狼就不哭了。狼妈妈也走过来，舔舔婴儿，婴儿咯咯咯地笑了起来。于是，贝西多就把小婴儿交给狼妈妈抚养，并为他取名叫毛利。毛利和小狼一起吃，一起睡，一起玩。很快的，过了10年，他已经学会所有小狼该会的本领，用4只脚走路、跳跃、扑捉猎物，甚至对着月亮嚎叫。一天，贝西多带来一个坏消息：老虎约翰发誓要吃掉毛利，因为约翰曾经被猎人打伤，他恨死了人类。当他知道毛利住在森林里，便发誓要把它吃掉。大家商量以后，决定把毛利送回人类的村落，以免他被约翰抓到。毛利一边尖叫“我不要”，一边爬到大树上不肯下来。贝西多跳到树上，把毛利叼下来，连拖带拉的带他离开住了10年的家。他们在森林里走了一整天，毛利一直不说话，嘟着嘴，跟在贝西多后面。天黑了，贝西多和毛利爬到树上，趴在树枝上休息。贝西多问毛利：“你还在生我的气吗？”毛利摇摇头说：“没有，我只是有点想家，想爸爸妈妈。”贝西多说：“我知道你不想离开他们，但是森林里太危险，野汉比你强壮得多，他能一口把你吃掉。”毛利说：“我才不怕约翰呢，他实在太累了。”说着说着，趴在贝西多身上睡着了。睡梦中，毛利突然听到嘶嘶嘶的声音，他迷迷糊糊地张开眼睛，大蟒蛇凯正盯着他。凯像念咒语一样的说：“看着我的眼睛，看着我的眼睛。”毛利就像着了魔，一动也不动。凯用他那细长的身体把毛利紧紧地缠住，越缠越紧，越缠越紧，毛利几乎不能呼吸了。凯张开大嘴，正打算把昏过去的毛利一口吞下。贝西多忽然醒过来，伸出爪子捏住凯的脖子。凯痛得扭来扭去，只好松开毛利。贝西多说：“凯，不要打毛利的主意，不然我要你好看。”说着，把凯像条烂绳子一样的丢下树去。贝西多叫醒毛利说：“你现在知道了吧？丛林里到处都有危险，不适合你住，你应该回到人类的地方。”毛利摇头说：“你别担心，我可以保护自己。”贝西多说：“别说大话，快点睡，明天还要赶路呢。”毛利嘀咕着，心不甘情不愿地睡去。
第二天早上，毛利看见贝西多还在睡，就悄悄地爬下树，往丛林的深处跑。他边跑边想：我要证明给贝西多看，我可以照顾自己。跑着跑着，忽然听到一阵阵砰砰砰的脚步声。一群大象踩着整齐的步伐走过来。走在最前面的大个子汉斯，用长鼻子卷着一根树枝当作指挥棒，发出叭叭叭的声音，指挥大象们一个接一个的前进。毛利发觉自己和大象比起来实在太小了。突然，他看到队伍最后面有一只小象，他跑过去和小象一比，开心地说：“哈，你的个子比我还小呢！你们排着队伍要去打仗吗？”小象说：“不是，我们在行军。”毛利问：“为什么要行军？”小象回答：“行军可以锻炼身体，使我们更强壮。你想加入我们吗？”毛利马上答应。小象就教他踢腿、踏步、立正、稍息、转弯等动作，还教他如何遵守汉斯的命令。毛利和小象边走边玩，非常开心。领队汉斯突然停下来，用长鼻子发出一阵长长的叫声。所有的大象很快的一只接着一只，高举它们的长鼻子，也发出呜呜的叫声。小象说：“来，跟我们一起吹军号。”可是毛利没有长鼻子，他只能直直的站着，用嘴巴叫了2声，呜呜。汉斯听到毛利的怪叫声，转头一看，发现毛利站在队伍里。他用鼻子卷起毛利，抓到眼前看个仔细，问：“你是谁？”毛利说：“我是毛利。”汉斯说：“你在这里干什么？”毛利说：“我和小象在一起行军。”汉斯大吼一声：“你以为行军很好玩吗？这么重要的事，怎么能随便让你参加呢？”他甩动鼻子，就要把毛利丢出去。毛利吓得大叫：“救命啊！”贝西多忽然出现，大叫：“等一下！”他对汉斯说：“队长，毛利不知道你们的行军这么神圣，他不是故意来捣乱的。像您这样的大人物，一定不会和一个不懂事的孩子计较的，对不对？”汉斯说：“当然，不过你最好看着他，不要让他再来捣乱。”说着，便放下毛利。毛利和小象眨眨眼，跟着贝西多离开。贝西多边走边说：“还好我赶来，不然就惨了。带你回人类的村庄是为你好，你不乖乖跟着我，还偷偷溜走。”毛利说：“我在丛林里好好的。”贝西多哼了一声说：“哼，小傻瓜，你根本不了解丛林里的危险，随时都可能会没命。”毛利打断他的话说：“贝西多，你好啰嗦哦！”忽然传来一阵歌声，毛利趁贝西多不注意，往声音的方向跑去。原来是大熊伯鲁在唱歌。伯鲁看到毛利，大吼一声，毛利也向他大吼一声。伯鲁笑了起来，说：“小家伙，蛮勇敢的嘛。”毛利和伯鲁很快的变成了好朋友。毛利告诉伯鲁，贝西多要送他到人类村庄的事情。毛利问伯鲁说：“我怎么样才能跟你一样强壮呢？”伯鲁说：“如果你每天吃很多香蕉，很快的就会跟我一样强壮啦。”毛利说：“吃香蕉，我最喜欢吃香蕉了。”于是2个人一边吃香蕉，一边比谁摘的香蕉大，谁吃的又比较多。吃饱以后，伯鲁还教毛利学熊走路，2个人蹦蹦跳跳，玩得好开心。玩了一阵子，他们停下来休息。毛利坐在伯鲁的肚子上，得意地说：“我越来越强壮了。”伯鲁又想到一个主意，说：“我们来比赛拳击，看谁厉害。”太棒了！毛利举起拳头，用力的往伯鲁的肚子打去，嘴里还嘿哈的叫着。
伯鲁发出怪叫：“哦，好痛，好痛！我打不过你啊！”其实他一点也不觉得痛，顶多有点痒。毛利兴奋地喊着：“万岁！我打赢一头大熊，证明我可以保护自己。这下子看贝西多还有什么话说。”贝西多突然从草丛中跳出来，生气地说：“毛利，你闹够了没有？老虎约翰就在附近，你却把我的警告当作耳边风，还不快点跟我去人类的村庄！”毛利跳到伯鲁肩上，大声叫：“我不要！我要待在这里！”贝西多说：“难道你不明白，我不能时时刻刻的保护你？”毛利说：“我可以保护自己，而且伯鲁也会帮我，对不对？”伯鲁突然一把拉住贝西多的尾巴，把他从树枝上拉下来，说：“有我保护毛利，谁敢欺负他？”贝西多大吼一声：“放开我！你实在太过分了！我再也不管你们了。”他跳进草丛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毛利和伯鲁都露出得意的微笑。伯鲁扛着毛利走到河边，打了一个哈欠，说：“啊，太好了，在树荫下睡个午觉是最舒服的事情。”伯鲁悠闲地躺在树荫下，一边哼着歌。毛利也趴在他的肚子上休息。伯鲁的歌声引来了一群猴子，不过毛利和伯鲁都没有发现。一会儿，伯鲁呼噜呼噜地打起鼾来，毛利也快要睡着了。突然，从树上伸下一只长长的、毛毛的手，捂住毛利的嘴巴，他的脚也被往上拉。毛利叫不出声，而伯鲁却还在呼呼大睡，一点也不知道毛利被抓走。猴子们像传球一样把毛利丢来丢去，毛利大叫：“坏猴子，把我放下来！”他的声音终于惊醒了伯鲁。伯鲁挥着拳头对猴子大吼：“放他下来！”猴子们一点也不害怕，还吱吱地笑起来，把毛利甩到伯鲁面前，又拉回去，说：“有本事你来救他呀！”伯鲁大吼一声扑了过去，猴子很快的把毛利丢给另一棵树上的猴子。伯鲁追过去，那边的猴子又把毛利丢过来，就这么丢过来丢过去，把伯鲁耍得团团转。伯鲁气急了，伸手要去抓猴子，却没看到两只小猴子这是牵了一根藤蔓，在他的脚下绕来绕去。他一走动，嘣的一声，跌了一大跤。伯鲁一边爬起来，一边骂：“死猴子，我要你们好看！”可是抬头一看，猴子突然全都不见了。伯鲁大叫：“毛利！”但是没有半点回音。他在丛林里找来找去，却连一只猴子也没看到。伯鲁这下可慌了，他找到贝西多，向他求救：“你知道怎么救毛利，对不对？”贝西多哼了一声说：“哼，你可真能干啊，把毛利照顾到不见了，还说他会好好的。我想猴子一定是把毛利带到猴大王路易的王宫去了。跟我走，我们去救他。”贝西多猜的没错，猴子们把毛利带到王宫，献给猴大王。路易王，你看我们发现了什么？路易王一看，说：“好奇怪的小猴子。”毛利说：“我不是猴子，我是人。”路易王说：“我说你是猴子，你就是猴子。”他把毛利举起来绕圈圈，毛利被转得晕头转向的。其他的猴子也跟着转圈圈，跳起了舞来。突然，一只长得很奇怪的大猴子加入了猴群，跟他们一起跳舞。原来那只猴子是伯鲁假扮的，他把椰子壳剖成两半，装作猴嘴，还戴上椰子叶编成的假发。他瞒过了猴子，但是毛利一眼就认出他来。伯鲁扭动身体跳着舞，猴子们跟在他身后，有的叫，有的跳，有的吹口哨，
高兴极了。猴大王路易在旁边替他们打拍子，他越打越高兴，越打越快，伯鲁也因此越跳越快。一不小心，椰子叶、椰子壳纷纷掉了下来。猴子们认出伯鲁，大叫：“他是熊！他是熊！”伯鲁假扮不下去了，他拉起毛利就跑。路易王马上追了上去，拉住毛利的另一只手。伯鲁使出全身的力气，把毛利往外拉，而路易王抱住了石柱，拼命地把毛利往回拉。毛利大叫：“喂，你们要把我撕成两半了！”伯鲁的力气很大，路易王抱着的石柱被他拉歪了，噼里啪啦的断裂开来。石柱一断，整座宫殿即将倒塌。路易王急忙放开毛利，站在石墩上，高举双手撑住宫殿。伯鲁突然想到一个主意，他跑离石墩，走到路易王的旁边，伸手在路易王的腋下乱搔。路易王痒得咯咯乱叫，可是又不能放下双手，只好一直叫：“求求你饶了我吧！”路易王一笑，手就没有了力气。虽然他努力地撑着，可是宫殿已经开始摇晃，石块、泥沙不断地往下掉。贝西多和毛利大喊：“伯鲁，别玩了，宫殿要塌了，快走啊！”伯鲁这才发现有危险，急忙往外跑。他们刚跑进树林，轰隆一声，整座宫殿垮了下来。贝西多说：“毛利，没有我的保护，你根本没办法在丛林里活下去，还不快！”他话还没说完，毛利大叫：“我不要去人类的村庄，我要回去找爸爸妈妈！”他转身往回跑。贝西多气呼呼地说：“我发誓，我再也不管他的事了。”伯鲁急忙说：“我去追他。”毛利跑着跑着，突然从草丛里跳出一只大老虎，他就是约翰。约翰说：“哈，终于被我逮到了。”毛利有点害怕，但是他鼓起勇气对约翰说：“走开，我才不怕你。”约翰说：“我是丛林之王，没有人不怕我。”约翰大吼一声，一步一步的向毛利逼近。毛利想，就算我逃跑，没2下就会被约翰追上，不如跟他决一死战，看谁厉害。毛利捡起一根树枝，朝约翰刺去。约翰大吼一声，伸出尖锐的爪子，挥开树枝，树枝咔嚓一声断了。秃鹰基鲁正好经过，他大声警告毛利：“快跑，快跑，别让他的爪子抓到你！”这时，伯鲁赶到，他一把拉住约翰的尾巴，大声说：“毛利，快跑啊！”毛利转身就跑，他感觉到约翰又腥又热的气息就在脑后。要不是伯鲁拖住约翰，毛利早就被他一口吃掉了。约翰的力气比伯鲁还大，伯鲁拉不住他，一会约翰就追了上来。毛利赶紧爬到大树上，约翰不会爬树，抓不到毛利，但是他守在树下，他也没有办法逃走。毛利想起贝西多的话，觉得有点后悔。天色越来越暗，乌云越积越厚，闪电一道接一道的劈下来，雷声轰隆轰隆的响起。突然，一道巨大的闪电劈中大树，大树着火了。老虎约翰大叫：“火！火！”的跑开，毛利却被困在树上。幸好秃鹰基鲁带着同伴赶到，用爪子抓住毛利的手，把他带到了安全的地方。伯鲁也赶了过来，可是他已经用尽了所有的力气，倒在地上昏睡过去。毛利想，原来约翰怕火，那我就用火来对付他。他捡起一根着了火的树枝，朝约翰走过去。约翰看见毛利手中的火把，吓得脸色发白，大叫：“不要过来！”
毛利吹了一声口哨，基鲁便从空中俯冲下来，瞄准约翰的眼睛啄去。约翰举起爪子抵挡，毛利趁他分不开身，用火烧约翰的尾巴。约翰痛得跳起来，他在尾巴上的火迅速地烧往全身。约翰赶紧往沼泽的方向逃去。毛利和伯鲁找到贝西多，告诉他约翰夹着尾巴逃走的糗样子。贝西多微笑着说：“毛利，你真的长大了，你已经可以保护自己，不必我们操心。”毛利紧紧抱住贝西多说：“对不起，惹你生气，又害你担心，我以后一定乖乖听话。”他们3个人经过一天的奔波，都很疲倦，说着说着，全都睡着了。第二天，毛利对贝西多说：“我想了一晚，觉得你说的对。我是人类的小孩，住在丛林里太危险了，我应该跟你去人类的村庄。”贝西多高兴地说：“你能这样想，实在太好了。”于是，贝西多和伯鲁带着毛利往村庄的方向走。他们走到河边，毛利问：“你们看，对岸那是人吗？怎么跟我长得不太一样？”贝西多和伯鲁伸头一看，大笑着说：“傻瓜，人类的女孩都是这样的。”毛利从来没有看过其他人类，他走近了一点，想仔细看清楚，发现那个女孩有跟她相似的脸孔，一样的身形，只是头发比她长。毛利看着看着，不知不觉的越靠越近。女孩看到他，笑一笑问：“你是谁？我怎么从来没有看过你？”毛利说：“我叫毛利，我第一次到村里来。”女孩舀好水，把水罐顶在头上。毛利急忙走上前说：“罐子太重了，我帮你拿吧。”他伸手抢过水罐，顶在头上，转过头和躲在树后的贝西多和伯鲁眨眨眼，就跟着女孩往村中的方向走去。贝西多笑着对伯鲁说：“我想毛利会喜欢待在人类的村子里的。”伯鲁说：“我也这么想，不过他会永远记得我们，我也会想念他。”他们2个一边说，一边往丛林里走，还不时地回头看看村子。不久，森林王子的故事渐渐流传开来。